2000年12月9日下午4:50，郑州银基商贸城一楼右侧的广发银行营业厅里，只有零散的几个人在办理业务。此时，一名头戴马虎帽的蒙面男子走进营业厅里，不慌不忙地走到3号营业窗口前，在众目睽睽之下，准备将一颗自制炸弹挂在3号营业窗口的防弹玻璃上。一旁办理业务的顾客们人都傻了，但很快就反应过来，急忙离开了银行。眼看局势不对，银行职员张娜也第一时间按响报警器。此时蒙面男子已将炸弹安装好，并且拔掉了炸弹的拉火管，但由于惯性，炸弹向下倾斜，于是蒙面男子又将炸弹重新固定好后，慢悠悠地转身离去。刚走了2步，炸弹就爆炸了，银行顿时被一片烟雾笼罩。在混乱中，又有3名蒙面男子闯进银行，烟雾之下夹杂着警报声响起的还有一声声的敲击声。原来防弹玻璃并没有被炸弹炸毁，只是被炸出了一个直径约6厘米的小洞，但这并没有劝退先前的那名蒙面男子。胆大包天的他竟然拿着铁锤在一下下的敲打着玻璃，当砸到21下时，防弹玻璃已经出现了松动，又狠狠地砸了数下后，整块防弹玻璃掉落了下来。紧接着，两名蒙面男子跳入柜台，疯狂地将柜台内的现金装进准备好的2个蓝白色编织袋中。另外两个蒙面男子在银行大厅内持枪警戒，为了防止商场安保人员进入银行，其中一人还跑到银行门外将报警器打掉。这时他还看到银行门外站了好几个保安，于是对着他们开了几枪。银基商贸城的保卫处副处长常玉杰不幸中弹倒地。此时装钱的那两名蒙面男子也拎着鼓囊囊的编织袋跳出柜台，与两名同伙会合后逃进了银基商贸城。逃离前又向银行外扔了一颗自制炸弹，商场里的人们听见爆炸声以为是楼塌了，都慌忙地朝外跑去。虽然警方在15分钟内赶到了案发现场，但当时混乱的场面给了这帮歹徒极大的便利，一行人就这么带着钱消失在了人海当中。大家好，我是你们的郑吉祥。这起抢劫案引起了河南省以及郑州市各级领导的高度重视，市委书记、市长、公安厅长都到了现场，因为这是河南省内发生的第一起成功用炸弹抢劫银行的案子，被抢金额高达208万。那名中枪的保安处副处长常玉杰后经抢救无效死亡。这起案件同时也被公安部列为2000年全国第二号大案进行挂牌督办，并选派枪弹专家、爆破专家、刑侦技术专家前往郑州指导工作。郑州当地公安机关也从各分局、各个警种抽调警力奔赴现场。郑州警方此时的压力空前巨大，因为从1980年到2000年这20年间，几乎每年都会发生1至3起抢劫银行的案件，但郑州警方从未通过侦查手段破获任何一起银行抢劫案，所以这让当时的社会各界人士对警方失去了信心。当时不少在银行工作的市民们上班也都是战战兢兢的，家人们也都劝说他们待在家里别去上班了。这种现象对于当时的郑州警方而言是一种耻辱，眼下这起案件如果再无法侦破，对于郑州司法公信力的打击将是致命的，所以郑州警方誓要拿下此案。好在这次犯罪团伙在现场遗留下来了诸多物证，不仅有2个歹徒戴过的马虎帽，还有5枚爆炸装置、5枚催泪烟火筒和燃烧瓶，以及藏匿猎枪和铁锤的纸盒、包装用的大荷包和塑料袋等等，各项物证共计28种。虽然狡猾的歹徒们作案全程都戴着手套，但百密终有一疏，刑侦技术人员在大荷包和爆炸装置上提取到了关键的指纹，爆破专家还将5枚爆炸装置进行了拆解，并对其组成部分的生产地一一进行了查证。这一查有了个重大的发现，警方发现爆炸装置的拉火管是104厂生产的军用品，生产时间是在1970年之前，这意味着几位歹徒中一定有人当过兵。虽然此团伙的反侦查意识极高，明显不是第一次作案了，几人都将自己的面部裹得严严实实，所以警方也只能通过监控录像分析其体貌特征。我们普通人可能看不出什么，但经验丰富的侦查人员通过其走路时的姿态确定了当过兵的就是那名最先走进银行挂炸弹的男子。随后刑侦技术人员在对现场遗留的导火索进行剖析后，又发现了一个重要线索。这次现场遗留的导火索与郑州之前发生过的2起抢劫案中现场遗留的导火索是一样的。第一起发生在1997年11月19日下午5:50，3名持猎枪、戴头盔的歹徒闯进郑州电信局淮河路收费大厅，抢走人民币376683元，逃离时扔出了一个空的爆炸装置，留下了一段5米长的导火索。第二起发生在1999年3月3日上午7点。同样也是3名蒙面歹徒闯入郑州市建设银行交通路储蓄所，持枪威逼保安和营业员，抢走了人民币55000元以及一些支票和印件，在逃离时也扔出了一个爆炸装置。案发后，警方在现场发现了一条未燃尽的导火索，这两根导火索与129大案现场遗留的导火索一样。除此之外，还有1999年发生的125大案，
当时有五人蒙面持枪闯入位于郑州中药城的郑州城市合作银行储蓄所，共抢走人民币2088384元。这起案件虽然全程没有使用炸弹，但作案手法以及人数与这三起都有些许相似，所以警方猜测这四起案子很有可能是同一团伙所为，这让警方感到不安。因为这伙歹徒的野心越来越大，并且作案手法也越来越娴熟，如果不尽快将其捉拿归案，很有可能会制造更恶性的案件。12月12日，警方确认了除了1999年的125大案外，剩下三起均是同一团伙所为，于是决定将这三起案件并案侦查，将三起案件的物证都汇总在一起。时任郑州市公安局局长的李民庆为接下来的搜查确定了方向，他通过对现场物证的分析和多年的经验判断，这个犯罪团伙一定还窝藏在郑州的某个地方，这意味着他们有稳定的住所，所以团伙中很有可能就有郑州本地人。于是数千名干警在郑州进行拉网式的盘查，不但利用电视广播播放案件信息，还印发了20000份案件宣传单，张贴在郑州市内的大街小巷，同时发动广大人民群众积极提供线索。就这么一直查到了2001年春节，前前后后排查了好几轮，但犯罪团伙就如同人间蒸发了一样，一点和他们关联的信息都没有。虽说在这个过程中，警方破获了多起经年累月的旧案，但他们的心情并没有好转，反而愈发的焦急了起来。因为谁也不知道那伙引入尘烟的歹徒是不是在暗中密谋着更大的案子，难道说此前的调查方向错了吗？考虑到这个可能性，2001年5月，专案组决定调整思路，从头再来。他们再次对三起抢劫案的物证进行梳理，在这次梳理中，他们发现了一个新的重要线索。在第二起，也就是1999年3月3日抢劫交通路建设银行储蓄所案遗留的物证中，有一个用来装爆炸装置的临柜牌榉木球形门锁的包装盒，这个发现给警方打了一剂强心针，这意味着他们此前的调查方向并没有错，这个犯罪团伙中的某个成员一定在郑州市内有固定住所，于是决定以所找人。6月1日，一场更大范围的地毯式拉网排查开始了，专案组将郑州市划分为五个区域，全市数千名民警到达各自指定的地点，开始一一上门排查。这次规定每名干警必须进到门见到人，做到不漏一户不缺一人，这个工作量毫无疑问是巨大的，每个人每天至少要排查数百人，有不少民警累倒在这一过程中，不过好在他们的努力没有白费，这一切都是值得的。6月12日晚8点，第13小组的四名民警来到位于松山北端的绿城花园小区，对24号楼的住户进行排查。两名民警敲响了7楼的一户房门，这一层只有这一户，另一户是空的，在敲了5-6分钟后都没有回应，于是两位民警以为住户不在家，便下楼准备离开。可当他们走到5-6楼的转角处时，却听到了7楼的开门声，于是二人又重新上楼。其中一位女民警称自己是派出所来查户口的，边说边敲门，这次门里有了回应，一名女子将防盗门里侧的木门开了个缝，对民警说稍等一会儿后把门关上了。又过了2-3分钟，这名女子才将防盗门打开，民警进屋问询后得知，这名女子名叫王宇，是平顶山叶县人，来郑州是做生意的。这个回答并无异样，但民警环顾房屋的陈设时发现，这家几个卧室的门锁均是临柜牌榉木球形门锁。正当两位民警心里暗暗生疑的时候，另一件令他们感到可疑的事情发生了。一个男人从卧室中走了出来，王宇说这是自己的丈夫张书海，46岁，也是平顶山叶县人。让民警感到可疑的是，这个名叫张书海的男人，其体貌特征与129大案中第一个走进银行刮炸弹的劫匪极其相似。于是两位民警迅速将张书海带到了专案组，对他进行了更详细的询问。民警问他是否当过兵，张书海说没当过兵。在整个询问过程中，张书海的表现十分镇静，警方问什么他就答什么，这镇定自若的表现开始让警方怀疑他们的怀疑是不是错了。由于没有确凿证据，警方不能长时间将张书海给留在警局，于是留下他的指纹后便将他给放了，随后将张书海的指纹连夜送往分局刑警大队，与129大案中遗留在现场的指纹进行比对，虽看起来较为相似，但由于现场遗留的指纹不完整且有很大的变形，所以在认定上有一定难度。局长李民庆为了确保万无一失，请来了郑州市公安刑侦支队副支队长张国民，张国民是痕迹学的专家，最终经过确认，张书海的指纹与现场指纹的结构、间隔线数及相互关系完全吻合，这意味着张书海就是那个挂炸弹的劫匪。局长李民庆当即下令绝不能让张书海逃走。在13日凌晨，专案组就迅速对绿城花园进行部署，为了避免打草惊蛇，刑警们埋伏在24号楼周围静静地等待。到了凌晨4点多，两名女子提着两个大旅行包从24号楼走了出来，被埋伏的刑警当场抓获，后经审讯得知，
其中一人是张书海的妻子王宇，另一人则是张书海的妹妹张玉萍。警方在两人的旅行包中发现猎枪、子弹以及20多万元现金，随后又对张书海家中展开搜查，但此时张书海已不知去向。警方在其家中发现大量现金、存折，以及与129大案有直接关联的猎枪、炸药、导火索、作案所穿衣物等大量物证。与此同时，另一边，警方对王宇两人的审讯也有了突破性的进展。两人供认了1997年11月19日、1999年3月3日、2000年12月9日这三起抢劫案均是他们团伙所为，并且王宇还交代，前一天张书海刚从专案组回来，就连夜坐上火车回到了平顶山，准备去他儿子张洪超那里。于是专案组立即调集警力前往平顶山进行抓捕行动。几个小时后，6月13日的上午8点，郑州警方就在平顶山警方的帮助下，对张洪超在平顶山园丁路煤炭联销公司家属院买的房子进行布控。10点20分，在外围布控的平顶山民警发现有一名与张书海外貌特征极其相似的男子走进了布控范围，但此时张书海也几乎是同一时间发现了郑州警方，于是扭头就跑，但被外围布控的民警们按倒在地。张书海不愿束手就擒，开始拼命反抗，但最终还是成功被制服。6月14日上午，张书海就被警方押解回了郑州。郑州市民都涌上街头，想亲眼看看这个让他们长时间生活在恐慌之下的人究竟长什么样，结果让他们大失所望。张书海并没有像他们想的那样满脸横肉、一嘴獠牙，普通的不能再普通。与此同时，张书海落网的消息也传到了他的家乡平顶山叶县李乡侯庄村，同样引起了轩然大波，村民们感到难以置信。从他们的口中，张书海这个人的形象也逐渐变得立体起来。张书海出生于1955年，1970年初中毕业，次年便虚报年龄应征入伍，被分配到辽宁省某部警卫连。在部队的时候，张书海表现优异，当过班长，还当过代理排长，并且还是射击标兵，最终于1976年退伍。正是他从部队中偷出了导火索、拉火管以及部分子弹。据他后来交代，他说当初偷的时候还没有想好用来做什么。回来后，他凭借着部队中的经历，在村里当上了民兵队长。几年后的1981年，张书海又当上了村委会主任。当年侯庄村只有几百人，位置还十分偏僻，距离最近的公路也要10公里左右。村里通往村外只有一条烂得不能再烂的石子路。在张书海担任村主任期间，他带领村民们修路，最终因为没钱只修了一半。对此，张书海落网后就曾说，他不像旁人说的那么十恶不赦，这次如果不抓他，他会拿出一部分钱把这条路修好。然而事实真就如此吗？我看未必。村里人都说张书海这个人很低调，每次回村都抽很便宜的烟，穿的也是破破烂烂。但那个时候张书海已经在外成功抢劫过几次了。张书海还有一个同母异父的哥哥，名叫张书义。他在得知张书海被抓的消息后并没有什么特别反应，他说他与张书海没有什么感情，还说张书海当村干部时家庭条件还算不错，但从来没有接济过他们，从分家后就不怎么来往了。张书义妻子也说，张书海是一个极其自私的人，他当村主任期间，村里的财务状况只有他一人知道，并且张书海是第一个在村里盖起5间青砖平房的人。就在这几间平房里，警方后来搜出了多枚弹壳以及一枚被拆开的手榴弹。话说回来，到了80年代末，改革开放带来的经济浪潮吹进了这个落后贫瘠的小村庄里，张书海开始对做生意产生了兴趣，加上他在1991年竞选副乡长时落败，于是便在这年下海经商。他的妻子王宇当时是民办教师，也辞职跟他经商去了。但生意不是谁都能干的，张书海先是到南方贩卖麝香，赔了个底朝天，后来还在叶县县城先后开过照相馆、卖过粉皮、摆过鞋摊，结果每次都一样。因为张书海为人比较内向，不爱说话，且骨子里比较傲，顾客来问他价钱他都爱答不理的，久而久之别说有回头客了，新顾客10个都能走9个。但张书海从未反思过这一点，他只会看着同时期从村里出来创业的同乡们都赚到大钱了，然后抱怨自己运气不好，于是又回村当上了村主任。但见识过外面世界的张书海自然是不甘心余生就在这个贫瘠的小村庄里度过的，所以到了1995年他再次下海，将全家给带到了郑州。因为张书海的妹妹张玉萍在郑州，张玉萍生于1957年，比张书海小2岁，从小二人关系就比较好。张玉萍在步入社会后早早的便嫁了人，生下了个女儿，但很快就与丈夫离婚，没多久又不知情的给别人当了小三，这让她对爱情绝望，心灰意冷之下带着女儿在郑州开了个小诊所，也把户口给迁了过来，日子过得也逐渐红火了起来。1995年还在金京花苑买了一套160平的房子，所以颇具头脑的她给哥哥张书海出了个招，让他到郑州小商品批发市场租了个商铺卖麻将，但最终还是赔了，原因还是跟之前一样，如果张书海不从自身改变，
360行，干一行，死一行。不过这个时候，张书海还没有决定踏上犯罪的道路。但很快，一件事情让他彻底改变。妹妹无意间给他做了一次体检，结果张书海被检查出来得了糖尿病和高血压，这是家族遗传病。张书海的母亲就是得了这些病，半身不遂，后半生痛苦不堪。这仿佛让他看到了自己悲惨的未来。人在绝望之际，负能量便会被放大。他又想到了这么多年自己干啥啥赔的倒霉遭遇，于是心生愤懑。加上他一直对当年竞选副乡长时落败耿耿于怀，他认为那都是黑幕，谁掏钱多谁就能竞选上，所以他决定搞钱，不择手段的搞钱。1996年11月27日晚，张书海与自己的侄子张小马携带买来的松鼠排猎枪，闯入郑州市中原区万福花园6号楼一楼，持枪威逼住户李全国，将李全国家中值钱的东西洗劫一空，共抢走人民币15000元、相机一部、手表2块、一个手提包以及一尊铜佛像。事后张书海给自己的妹妹张玉萍分了1000元赃款，因为张玉萍不仅帮他准备作案工具，还在案发后为其保管赃物。这次抢劫成功后，张书海的信心大增，认为自己这次总算是找对了方向。于是张书海决定做大做强。在1997年夏天的时候，他又托妻子的侄子王志坤以5000元的价格从宝丰县公安局民警张志强那里购买了一支盾牌系列的机筒式5连发猎枪。王志坤自1990年大学毕业后没几年就当上了平顶山夹县法院副院长，后被调任湛河区法院担任副院长，本来前途无量，但因为亲情也被拉上了贼船。因为王志坤从小家里就穷，为了供他上学，哥哥放弃了读书的机会。后来王志坤考上了武汉中南政法大学，每学期开学张书海都会给他掏50块当生活费，整整4年。或许张书海当初帮他是出于善意，但这份善意在日后变成了赤裸裸的恶意，彻底的毁了他。到了10月，张书海选择好了下一个抢劫目标，郑州电信局淮河路收费大厅。这次的难度肯定是远超上次的，所以需要人手。前面说过，张书海本就内向，加上是从平顶山来到郑州的，所以在这儿压根就没朋友，要不然上次也不会叫自己的侄子一同抢劫了。搁一般人这种情况下就收手了，但张书海没有，反而将主意打到了身边最亲近的人身上。也正因如此，他将他的家以及另外几个家庭拉向了万劫不复的深渊。张书海有两个儿子，其中大儿子张洪超最让他引以为傲，不但其性格与他相似，还在某公安学校侦查系上学，利用在学校学到的侦查知识来反侦查。张书海认为这足以让警方对他们束手无策。于是在一天晚上，张书海便给张洪超说了自己的计划。张洪超在感性与理性之间选择了感性，虽没有立即答应，但思索了一晚后还是同意参与到父亲的抢劫计划当中，成为了抢劫计划中至关重要的一环。因为人手还是不够，所以张书海便让张洪超再去发展几个同伙。张洪超立马想到了同乡出来的张世京与乔红军二人，他们三人是高中同学，高中毕业后一同来到郑州上学，但上的学校不同，并且张世京与乔红军家里很穷，能供他们来郑州上学已属不易，生活费更是寥寥无几，经常吃了上顿没下顿。此前有一次，张洪超请两人吃了顿饭，就是个普普通通的盒饭，但这份盒饭将几人的命运彻底改变。在张世静的心里，这份盒饭是他到郑州以来吃到的最好吃的一顿饭。在这顿饭后，张世静就真真正正的把张洪超给当成了自己的大哥，对他很是信任。于是此时面对父亲让他发展团伙的要求，张洪超当即就把张世静带到了张书海的面前。张世静在得知抢劫计划后也没有立即答应，同样彻夜未眠思索了一晚，最终对金钱的渴望压垮了理性，张世静决定入伙。他也是张书海抢劫计划中不可缺少的一环，因为张书海制作炸弹需要炸药和雷管，所以便让张世静去找。张世静有一个亲戚正好是保管这些东西的，但亲戚不给他，于是张世静便回去求自己的父亲张大国帮自己要。张大国自然不知道儿子要这些东西竟然是去抢劫的，以为他有别的用途，虽然这东西很危险，但架不住儿子整天央求，最终还是心软同意了，去帮他要了一些过来。他不知这个举动又将自己与儿子往万劫不复的道路上推了一步。或许是考虑到此时人手已经够了，张洪超并没有再去联系乔红军。乔红军的正式加入便是在开头抢劫银基商贸城广发银行时了。1997年11月19日下午5点左右，张书海、张玉萍、张洪超、张小马、张世静五人来到了郑州市淮河路24号电信局8分局附近。到了5点50分，张玉萍在外围放风，张小马身穿假警服，手持仿真手枪守着大门。而在收费大厅内，张书海、张洪超父子俩控制了营业厅工作人员，张世静则闯进柜台抢钱，这次共抢走了376683元。但张书海为了多给自己分钱，
用早早准备好的20捆10元现金与抢来的100元现金进行同等数量的调包。到了第二天分钱的时候，他对其余人谎称这次只抢了9万元。这些人里只有张世静心里清楚，这次抢的肯定不止9万元，因为钱是他亲手进柜台装的。但眼下他也不好说什么，毕竟这个团伙只有他一个外人。最终张小马与张世静各分得16000元，张玉平分得5万元，至于剩下的29万多元自然是到了张书海与张洪超父子俩的口袋。1998年春天，张书海用其中的16万元在绿城花园买了一套房子。虽然钱一时半会儿还花不完，但人的欲望是随着经历不断增长的。这次过后，张书海又盯上了郑州市交通路39号的建设银行储蓄所。1999年3月3日上午7点，张玉平在储蓄所附近放风，张书海、张洪超、张玉静三人持枪闯入储蓄所内。张书海、张洪超父子俩持枪威逼保安及营业员放弃抵抗，张世静则持枪猛砸柜台防弹玻璃，最终抢了55000元以及一些空白支票与印件等物。这次抢劫虽然少了张书海的侄子张小马，但多了个张书海的妻子王宇。王宇虽然没有直接参与到抢劫过程中，但在案发后帮助张书海藏匿财物以及销毁作案工具。也不知是这次觉得抢的有点少，还是接二连三的成功让张书海有些膨胀，他决定搞次大的。2000年11月，张书海先后到金博大工商银行、郑州市中原农村信用社郑上路分社、银基商贸城广发银行这几个储蓄规模较大的银行进行踩点。由于这几个银行都装有监控，所以他只在外围进行观察。几天观察下来，张书海发现银基商贸城广发银行虽营业厅面积小，但存款量较大，并且紧挨着商贸城，人也多，容易制造混乱，很适合他们案发后逃跑，于是将其定为了抢劫目标。为了万无一失，张书海又想叫侄子张小马参与进来。张小马此时已经结婚，或许是觉得继续干这个风险太大，所以没有选择加入。于是张书海让儿子张洪超叫来了另一个同学乔红军。11月中旬，张书海团伙决定动手，但走到半路，张书海突然感到腿软心慌。他平日素来迷信，每次作案前都会烧香拜佛，祈求神明保佑，所以他将这个征兆视为了神明对他的警告，果断终止了这次抢劫计划。11月26日，张书海团伙第二次准备动手，但到达银行附近后发现周围有警车，于是再次终止抢劫计划。12月3日，张书海团伙第三次准备动手，这次到达银行门口的时候，发现银基商贸城已经关门了，到时候只能从正门逃跑，风险太大，于是抢劫计划第三次终止。到了12月9日，就发生了我们视频开头的那一幕，最先进入银行刮炸弹的就是张书海，紧随其后的三人分别是张洪超、张世静、乔红军。张玉平则在商贸城后的三德里胡同准备接应。在成功抢劫后，四人趁着混乱逃入商场后迅速摘下头套，往商贸城东侧的后门逃窜。此时后门聚集了许多恐慌的民众，张书海见状朝天上开了一枪，将人群吓散。随后四人到达三德里胡同与张玉平会合。张书海用事先准备好的黑色塑料袋将装钱的编织袋套好后，命张玉平、张洪超、张世静三人骑着事先准备好的自行车带着钱逃离现场，接着又让乔红军坐38路公交车离开，而他自己则将5连发猎枪用塑料袋装好后出了三德里胡同，在龙海路坐上了一辆残疾人开的摩的离开了现场，最后坐到了永安街菜市场西边下了车。或许是他的举动异于常人，摩的司机一直在盯着他看。为了保险起见，张书海绕了几圈看摩的司机离开后才拐了回来，打了个出租车回到了自己位于绿城花园的家里。由于警方在案发后迅速展开大搜捕，几人也不敢在顶峰出来浪，一直到一周以后，众人才赶到平顶山河东路工商局家属院张世静租的房子里碰头。碰头后就开始分赃，由于乔红军在抢劫过程中过于紧张，忘了拉编织袋的拉链，逃跑过程中钱丢了一部分，所以几人决定少给他分一点。再加上他也不知道这次总共抢了多少钱，除他之外的几人提前便已经商量好，统一了口径，说这次总共抢了140万，然后分给了乔红军28万。前面说了，这次实际上抢了208万，张洪超与张世静两人各分得40万，张玉平分得18万，至于剩下的82万则通通归了张书海。从这几次分钱就可以看出张书海的精明之处，而且他的精明还不仅限于此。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这几次抢劫的一个小细节，张书海一直在外围负责警戒，后来儿子张洪超也跟着他一起负责在外警戒以及威胁在场人员，进去抢钱的都是张世静以及后来的乔红军。而对此，张世静说不定还对张书海感恩戴德，因为张书海忽悠他说外面才是最危险的，需要吸引火力。其实如果真的出事，外面的人肯定是能第一时间发现并且撤离的。129案发后，专案组曾找到过张志强，问他经手的那支猎枪的去处，随后张志强火速找到了王志坤，说了这一情况，约定两人统一口径，都别说这枪给了张书海。王志坤此时打死也没想到129大案就是张书海干的，
所以为了避免引火上身，自然是答应了下来。张书海落网后，起初坚决否认129案是他做的，但在铁证面前，他沉默了半个小时后还是承认了。警方这近一年的付出终于有了回报，但此时仍不能松懈，因为抓捕行动并没有结束。警方以犯罪嫌疑人户籍所在地平顶山叶县为中心，部署调集周边六县警力协同办案，还用2000多名警力在全省设下了层层包围圈，并且给每名参与人员发放了带有几名逃犯特征的紧急协查通报传单，开始对嫌犯可能藏身的地方一一进行搜捕。很快便有线索传来，张洪超、乔红军、张世静三人在南阳市的方城县拐河镇出现过，这个地方与平顶山叶县保安乡相接，于是警方兵分五路对拐河镇进行大规模搜查。6月17日，警方确认张洪超、乔红军、张世静三人已被合围。6月18日，警方开始进一步缩小包围圈。6月19日下午2:20，警方在拐河镇王家营村分水岭将张洪超、乔红军抓获，随后又从他们二人的口中得知，张世静不久前与他们走散了。关键时刻，汪汪队立大功，参与追捕的警犬从张世静丢弃的物品中捕捉到了他的气味，最终成功的在接近山顶的山沟里抓获了正在自杀的张世静。消息传来，王志坤这才知道了129案正是张书海一行人所为，并且打死保安处副处长常玉杰的正是他给张书海的那把猎枪。他知道自己完了，他也考虑过自首，但他看见身边怀孕的妻子还是不舍得离开他，逃避只是一时的。2天后的一个早晨，王志坤刚走到法院门口准备上班的时候被赶来的警方逮捕。除此之外，还有张书海的侄子张小马以及张小马的哥哥张云志也被逮捕。张云志这个名字没在前面出现过，想来大家很是陌生，因为他并没有实施抢劫，但他此前被张书海叫到郑州参与了2次踩点，就是张书海第一次实施抢劫的那家住户，所以也被一同逮捕。根据我国刑法规定，犯罪终止以彻底放弃犯罪或有效防止犯罪结果发生为必要条件，终止犯罪者如果未能防止犯罪结果的发生，不能以犯罪终止处理。我记得罗翔老师讲过这一点。又过了几天，张世静的父亲张大国与亲戚李进才也被警方从家中带走。张大国当初给儿子张世静索要雷管虽是不知情的，但在后来129案发后，张大国已经得知了张世静参与抢劫的消息后，仍帮其逃亡并藏匿赃款，并且在张大国被带走问话前，他还提前将赃款全部装入菜籽袋后送到了李进才家。李进才发现后又帮其将赃款转移到村内的一个麦秸垛下，等张大国回到家后还给了他，所以两人均以窝藏转移赃物罪被警方逮捕。至此，张书海团伙以及所有涉案人员均落入法网。2001年8月16日至18日，郑州市金水区法院对张书海犯罪团伙进行了3天的公开审理，一审判决张书海、张洪超、张世静、乔红军、张玉平、张小马六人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王玉因犯非法持有枪支、窝藏罪、转移赃物罪、帮助毁灭证据罪，数罪并罚，被判处12年有期徒刑，并处罚金30,000元。王志坤犯非法买卖枪支罪，被判处有期徒刑10年，把枪卖给王志坤的张志强被另案处理。张云志犯抢劫罪，被判处有期徒刑5年。张大国因犯窝藏转移赃物罪，被判处有期徒刑2年，并处罚金10,000元。李进才因犯窝藏赃物罪，被判处有期徒刑1年，并处罚金5,000元。听到这个结果，被判死刑的张书海几人不服，于是均提出上诉。张玉平认为自己只是在外围放风，没有直接参与抢劫，即使被判刑也不会多严重。听到死刑判决结果，人都傻了，哭得也是最厉害的。对此，法院作出回应，张玉平不但为该犯罪团伙长期提供食宿地点，还参与预谋，案前准备作案工具，案后又参与分赃，且为团伙成员提供分赃窝藏的地点，对整个犯罪团伙能连续实施抢劫起到了很大的支持作用，因此认定他在共同犯罪中起主要作用，是主犯，罪行严重，所以应予严惩，故驳回几人上诉，维持原判死刑不变。9月14日，张书海、张洪超、张世静、乔红军、张玉平、张小马六人被押赴刑场执行枪决。坑爹的见多了，坑儿子的还是少见。张书海将儿子以及他的同学们拉下水时，最常说的一句话就是马不吃夜草不肥，人不得外财不富，这句话也几乎成了他们这个犯罪团伙的宗旨。但他们忘了还有一句话，人无利而何为，财非义而不取。好了，本期节目到此结束，谢谢各位的观看，我是你们的郑吉祥，我们下期见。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视频开头提到的那起当时警方认为与张书海犯罪团伙作案手法相似的125大案，5个人共抢走人民币共计2,088,8324元。由于当时公安刑侦技术落后，加之犯罪团伙计划周密，作案时选择的都是银行摄像头的死角，所以案件一直迟迟未破，
直到2015年10月21日，警方在驻马店抓到主犯十二群。被抓时，他已是身价过亿的地产商人，在驻马店当地富甲一方，还拥有多重身份。